OK 哈，断线重开哈，现在在等，等选手就位，镜头要大一点，太大太大，16-15，等一下哈，哎，那个置顶没用。蓝色是陈冠宇，红色是陈信哲。好，开始了，比赛开始了啊、哦！16-15，已经球赛进行的1/3。
在家里，你家弟弟管不着你哦。
跑回来了，得住跑。他们怎么去了呢？不知道他们不知道往地上。能不能说？新疆还有多少人？真棒的呀！新疆人就我的那朋友吧。我不认识，我不认识啊。他们帮说有些新的。
是传统，人家采访阿土采访。越到后面越刺激哦，19-16。
快接近尾声了。没错，信廷用的球杆就是很老的熊，没错。19-17啊。需要抽刀吗？对吧？哎呦，放太大了。我想说放大一点比较好看，结果我把它放太大了。抢25颗哈，今天抢25颗。
两个选手都一直 miss 啊，到底为什么？是我们家巧克有问题吗？球脏了哦，球脏了就会 miss， 了解。我还以为我们家巧克力有问题。太刺激了吧，这球赛。19-18。这球好可惜，这球我不会打，好难哦，唉，真的难。难道是薄球双薄跑两颗星横台这样？有点难啊。如果是我又双薄啊，薄横台两颗星，没中也拆掉，还是他打双薄一颗星有可能吗？不会打。哦，打一颗薄一颗星抓他 ，OK， 没中也是拆了。打带跑，
样都没压力，还不一定。这些球我也不会打，不知道怎么打。要用解的吗？这一球解，直接解中十一号，好难哦。啊，对了，欸，他们好像在那看起来就是超过40岁了，我快40岁了，警察来临检了齁。今天因为这场球赛太多人在看了，警察也都来看了，借由临检的名义实质是来看球赛的。太厉害了吧！哇靠，怎么有这种路线啊？哦，我怎么看得懂啊？太恐怖了啦！怎么有这路线？差一点哎、欸，太恐怖了！我懂了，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他叫做宇宙人，因为他都打宇宙路线。19-18哦。
到这个皮。不要看飞起来了。
这个天冷，他被球给。都是点来点去，我们都是跑来跑去的，那是厉害了。那给我分，我吃两个。吃啊吃啊，整包都拿去吃啊。被他用到，整个手脚都麻了。我那边直播都这样子。被他用到手脚，手脚都软掉了。前20-18，这场打40万啊！OK， 陈信廷回来了哦。哎，又往厕所走去。20-18。陈冠宇他很轻松，在吃那个可乐果。哦，球有点涩。
我血压一直飙高啊。哇，哥两个腿。不是，我支架好像有点松动，心脏支架。都说几次就会松动。20-19哦，真的是很僵啊，完全看不出到底谁比较强。厉害！从8点开打打到现在。已经5个小时哦，还没有分出胜负。哦，他的机会又来了，陈冠宇机会。21-19。Ha ha!
Thank you.
Thank you.
22-20，真的很刺激。刚刚信廷那一球也是差一点点。直接来哦，有点难。球真的脏了哦，我看他跑出来的速度都比较跑比较慢。
来走去坐立难安啊，好，我怕光又没力干啊。哦，今天的比赛真的太刺激了。太刺激了。